随着哈尔滨冰雪游持续出圈，各省纷纷有了自己的独特昵称。那咱们一起看看福建各地的昵称都是什么吧。鱼丸是福州人的童年记忆，厦门沙茶面鲜美又浓郁，漳州人的四果汤一碗盛在浓浓乡愁，泉州的山海之味仿佛都在一枚小小的肉粽里，三明沙县的拌面配上经典搭档扁肉，那叫一个绝。胡天卤面根根细长，嫩嫩滑滑，富有嚼劲。建瓯光饼更是南平本地人寄出的一张隐形明信片。龙岩漳平水鲜，清爽醇厚的口感令人难忘。宁德福鼎肉片，温润粉嫩的外表下有霸道爽辣的味道。将新鲜的马鲛鱼剁成泥，加上适量红薯粉，平坦鱼面就做成了。为了招待五湖四海的朋友们，哈尔滨啥好东西都往外掏。网友直呼：尔滨，你让我感到陌生。而我们福建也期待与你相会，届时一定把最好的都拿来招待大家。